咳嗽咳痰常用的通宣理肺丸、养阴清肺丸，有很多人看到这些药名就晕，还都是与肺有关的，它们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究竟选哪个？今天冯医生给你讲清楚。先来说通宣理肺丸，它具有解表散寒、宣肺止咳的作用，它的名字有个宣字。如果因为寒邪肺被收缩，就要宣，所以它常用的风寒感冒咳嗽情况，有人往往会有怕冷、咳嗽有痰、头疼没有汗、鼻塞、浑身酸痛等症状。而养阴清肺丸呢，它的主要作用是清肺利咽、清温止咳，关键是一个养。这是因为肺阴虚了才要养，适合的是肺胃热盛、感受湿邪的情况。这人会有四肢酸懒、咳嗽痰盛、咽喉肿疼、口干舌燥的情况，也常用于老年人慢性支气管炎等问题。